你每一个月呢只有一粒半，你一定要跟随你的月经的 pattern 来啊进补，这样你的阴阳呢就会协调。好，大家好，今天要讲的课题是关于女人进补。其实这一个课题呢应该是在滋养学里面我有提到的吧，由于滋养学那一天呢就是上课由我们举办的滋养学呢内容太多了，所以我没有时间去详细讲解这一部分，所以今天把录制这个视频呢当做一个补充啊，同时也向大众一个sharing 啊，说关于女人该如何进补。其实很多女人啊，女性呢就是到了特定年龄，一般上都是30岁过后呢，发现身体开始有一些老化的现象，就是莫名其妙的渐渐出现越来越多那种怪怪的现象，比如说常见的就是容易疲累，或者是精神或者是集中力没有以前那么集中，还有呢容易感冒，容易病，经常病。哎，以前年轻的时候20多岁的时候怎么去拼都没有事的，30岁过后呢身体好像不怎么听话的，这些都是女人常女性常面对的一些30岁过后所面对的身体的状况，包括容易肥胖，就是无端端身体好像新陈代谢慢了，容易肥了，就不是吃多的，他们也吃很多，但是觉得身体的体重好像越来越失控了。所以这段时间呢，他们或者是在有些结婚的或者是有伴侣方面呢，在性欲方面呢，觉得好像没有以前那么 hot 了，或者是没有那个 crave 那个 desire 了。所以身体他察觉到身体有一些状况，所以很多呢都想去进补或者是去补。但是因为这种问题呢，你去找医生去验血找不到问题的，找不到个源头，所以也不懂要吃什么 supplement， 也不懂要吃什么药的，所以他们都会想到要去找草药进补。但是很多人都不了解关于进补这个东西哦，他不是讲你去买一些八珍汤啊、蛇泉大补汤啊，或者是买一些贵贵的冬虫夏草啊，这些来吃进去就是了的。很多你必须了解，因为女性呢她有一个很特别的性质，就是你的月经，你一定要跟随你的月经的 pattern 来进补。你补有很多种的，有滋阴，有补阳，有补气之类的，所以它有分的。如果你的次序错了的话呢，你会补上火，或者是就是补不进的现象，你就白白浪费钱。所以今天的这个概念呢，是给你一个基本的概念，知道，其实女人进补呢，它有分周期的，特别是在女性还有月经的时候，你要根据这个月经的cycle 来做了解。所以在我讲月经之前呢，我必须讲关于蛋。就是女人的蛋，就是那个卵子，所以你必须了解那个卵子所产生的过程，就是女人排卵的过程，你才能了解月经。因为月经就是排卵的一个 cycle， 所以一个月只排一次卵，但你必须了解这个卵的一个基本 concept， 包括你的更年期。所以女性呢，在她母胎，就是女人的话呢，你在母胎第20个星期的时候呢，你的身体，你的 ovary 或者是你的卵巢里面的蛋已经是 maximum 了，就是你在20个星期，你一辈子所有的应该有的蛋呢，都已经成型了，就是大约600万到800万粒。鸡蛋的，不是鸡蛋，卵子。所以，当你进入 puberty， 就是当你发育的时候呢，它会把还没有进入 puberty 之前呢，这几百万呢，它会慢慢 degrade 的。我们它就会慢慢分解，慢慢就是一些大部分就从你小时候你出世过后，它就慢慢分解了。总之，你最顶端的号，顶端的号码是在你在母胎第20个星期，这是最 maximum 的 number， 这是科学家他们研究所发现的了。所以。你出世过后呢，它就慢慢少。还有，当你进入发育的时候呢，它每一个月、每一天都会拿30粒到40粒开始发育，尝试去发育它。因为那个蛋是小小粒的蛋呢，要变成一个可以变成 baby 的蛋呢，它需要一个 growing 的 process。所以基本上你进入发育期的时候，它每天会拿30粒到40粒，每一天拿一个蛋来尝试去发育它。所以基本上呢，就是一个月有1000多粒了。那所以1000多粒发育呢，其实只有一粒可以完全承担到了。所以你一辈子啦，女性从她发育就是12岁，大约12岁啦，现在很早11、12岁都有已经开始。总之才你发育到你断经那一天呢，你一辈子被挖出来，就是那些自然死去的不要计算了，被挖出来尝试被发育的蛋呢，有大约有30万或者300千到40万或者400千之间。所以刚才我讲这个比例嘛，你一个月产生挖一粒多1000多粒蛋了，但只有一个成功了。所以同样的比例嘛，你有300多千到400多千了，所以你一辈子哦，就是从你发育到你断经，就是更年期，你大约只有排出300到400粒鸡蛋的成功，不鸡蛋，所以卵子成功被变成一个卵。
可以就是精虫进来可以变成 baby 的，所以那个几率是这样的，从600多万到800万呢都是才变成300多粒的400粒，然后这300多粒400粒还要跟那个精虫结合才成 baby 的，所以那个几率其实是蛮小的，所以这个一个基本的概念啦。来我们看一看，就你每一个月呢只有一粒蛋，就是一千个场次被发育的过程只有一个成功了，但是它成功的它还没有完成整个排卵的过程的。所以我们来看看排卵的过程，就是女人的一个周期，基本上呢可以分为就是基本上啊，因为每个女人的体质都不一样嘛，所以周期呢一般上呢都是28天到30天，我就拿一个28天作为一个基准。所以我们来看一看，这个是你的蛋的成型，就是你的卵子被发育的过程，就是那粒成功那一粒。来我们放大来看，就是这粒成功了，就是成功了，算这个是英文的名字啦，他们叫 follicle， 它那个蛋还在里面，那个 cell 还在里面的，还没有成一个卵子的。所以它第二个层次就是 secondary follicle， 它慢慢滋养它咯，滋养它，然后呢 vesicle follicle 就更大了，然后大概第14天呢它就破那个蛋的处，就是那个真理的蛋呢，就是从它的一个滋养它的一个 capsule 里面，那个囊，一个囊，一个大 pocket 这样，破蛋而出呢，它就开始进入它的输卵管，就是如果遇到精虫就发育咯，就变成 baby 了。所以这个已经破出去，那个蛋已经跑出去了，那个卵已经跑出去了，所以剩下的这个囊就会变成这样，它就变成 corpus luteum， 就是开始被退化了。所以这个过程呢，它退化 regressive， 然后到最后就变成 corpus africum， 就变成过后就不见了。所以有一种女人的一个状况，我们叫 PCOS， 就是你的卵巢里面有太多囊，这些囊它破不那个蛋呢，它就很多，就干扰那个荷尔蒙了。这个今天不讲那个题了。不讲那个课题，那基本上呢，它的 flow 是这样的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就是你的第28天内之间的排卵的过程。OK， 现在了解了吗？来，我们看一看你的 temperature change， 你的体温哦，是在你排卵的时候前的一两天呢，它会降一下，过后呢，你的体温就会上升了。就是你排卵那天呢，你的体温就会飙着上来，过后接下来的一般的就是第14天第2到28天呢，你的体温都会比排卵之前高一个 0.5 到 1°C。 所以他们讲，如果你要看你的排卵期，就是量你的体温嘛，就是当你的体温突然间跳上来，就是那一天你是排卵的。那接下来的那一整个半个周期呢，就是两个星期呢，你的体温都是偏高的。所以这个是西医学他们对人女性和排卵的周期所了解的，就是排卵前一半呢，你的荷尔蒙主要是 estrogen， 排卵过后呢，你的另一个荷尔蒙就是 progesterone， 这个是荷尔蒙，今天不讲荷尔蒙了，给你这懂的，有些女性都其实都懂的，所以这个给你一个概念，把我 focus on temperature。所以我们来看一看中医对女性的周期的认识啊，这个也是背诵这个，我们来看看中医怎么穿插。所以我画三条线，把整个周期分去四个 section。1、2、3、4，所以你就是月经期，就是开始你的月来经那一天啊，来红那一天就是月经期了，大约5天到7天，有些很快的，有些人3天就可了吧，大约3天到7天之间，每个女性吧，平均我们就头一个半的周期，我就拿一个7天作为一个参考，就是你的那个叫月经期。接下来呢，就是你的子宫开始发育，开始修复，开始长回来呢，我们叫阴长期，就是长，它开始长，就是我们叫阴长期。你排卵的时候呢，它就进入排卵期，就是你排卵的其实那头三天是主要的了，如果精子进去呢，你就有 baby 了，所以我们叫排卵期。所以最后一个周期我们叫阳长期，所以它们对应的这个是阴长期，这个是阳长期。所以在中医来讲呢，这一个周期呢，头一半呢是属于阴，接下来这一半呢是属于阳。所以它在阴的时候呢，你就要滋阴补血，这时候呢，你就要用一些补血的草药啦。我今天没有讲草药的名字，因为每个人体质不一样，所以一般上在视频我都不会建议草药的。你必须要辩证吧，给你一个概念，这个时候你必须要滋阴补血，所以你不能吃太热的东西，你是要养那个阴，给它养那个子宫，就是要长那个阴啊。
所以在过了这边呢，你就要补气温阳，你必须要提升你的阳气，吃些温热东西，让你的，刚才我跟你讲嘛，那个 temperature 你看到吗，过了第14天你的 temperature 会偏高，所以如果你吃一些比较温热的东西呢，你会让你的身体养住那个气呢，准备你下一个你来月经的时候，它够力去推那个月经，你的月经就排得比较顺，这个就是一个周期的观念了。只要你在懂得拿捏这两个周期的平衡，就是那个 dynamic equilibrium 的话呢，你该滋阴补血的时候你就滋阴补血，该补气温阳的时候你就补气温阳，而不是调转来，这样你的阴阳呢就会协调，这样你整个人的脸色啊体质都好，会比较好，就整个过程啊，这个是女性啊。所以呢草药一般上我们都不建议，除非你自己很了解体质，也很了解草药的性质了，不然的话呢，我们建议你是有一位中医师你不一定要找我们的中医师啦，你有熟悉你的附近的中医师，给他们辨证，然后了解一下你的身体是偏向阴还是偏向阳，因为不同体质的，刚才我讲嘛，这是要滋阴补血。如果比如说你的脾胃不好，你的消化不好，你喝一些滋阴的东西哦，你会很腻，你很容易有湿气，或者是脾胃，或者是会腹泻的泻肚子，或者是手脚冰冷的现象，所以你不能滋补的，你一定要养好你的脾胃先。如果你是阴虚的人，就是一个女性，你很容易热气啦，简单来讲热气的话呢，如果你在这边你补气温阳的话呢，你就很容易上火。所以如果你有这些问题的话呢，你必须要有一个医师辨证，或者是你过后才能滋补，该补滋阴的时候滋阴，该补阳的补阳，你才能做到的，不然的话呢你很难进补的。所以你必须要有一个医师来了解你的体质，去跟你配合，去跟你分享他们的观点，因为中医师很多经验，同时他们很了解整个中医的理念。今天我给你一个概念，至少你不会乱去补，所以他是有这个的。好，今天要分享到这边，谢谢各位。